锵锵三人行，哎，家辉，嗯，咱们节目仅剩的一个老帅男人，也就算家辉了，是吧？是吗？徐启东啊，我觉得徐启东很帅，他像个奸臣呐、啊，你知道吗？啊、梁文道也很好，他声音好极。梁文道的声音啊，我就、经常想起什么美国人有一句话说，有人的声音好到你愿意付钱听他读那个电话本，嗯，拿开电话本就读了数字哈。窦文涛9323458080马家辉什么，你光是听他读电话本你就觉得很性感，对，觉得非常可是你当着我面夸文道的声音你还想混吗？我还没讲完呢、啊。我说那窦文涛就不一样了，我刚才说的所有的优点他都有，他们是分开的优点，甚至你连那个幼婷的优点都有。所以幼婷现在在你们面前我们都不是凤凰男了，我们是孔雀啊，就是男的也需要开屏跟女的。对，哎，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流行女生对男生以貌取人，不仅是以貌取人，而且还开始欣赏两个美貌的男子互相之间的不干不尬。对啊，你不觉得特别唯美吗？我觉得完全不会觉得。人家很早以前不是问我说，哎，如果你老公跟你结婚了以后，哪一天啊，就是你结婚，你老公结婚个几年，然后跟你讲说，哎，我出轨了，然后对象如果是个男的，对，怎么样？我说 fine， 太好了，认识自己了。Go， 我绝对不会阻拦你，而且我绝对不会觉得很崩溃。哦、我说如果是女的，我一定崩溃。男的太好了，我也有这个感觉。我一定会为他很开心。我说真的，对，我也有这个感觉。是不是？就是说，如果我的老婆她找个给我戴绿帽子，特指是男的才能戴绿帽子。她如果给我找个女的，那给我戴的就是粉红帽子。你是觉得这一妻两一室两妻的？我就可以，甚至可以允许我观赏吗？我觉得这很好，叫他带回来。哎，咱们看看，我跟你说，这个今年啊，人家说2015年啊，就说套用现在，我净学这个流行词儿，说这个胡歌呀，火的叫不要不要的，就是不要。还有一个叫霍建华，这俩真是不要不要的，是吧？不要，哎呀，我不能说下一个字儿了。再看看下边啊，看看这个照片，你看最近这个国际盛典啊，以前我也主持过这俩，你看主办单位啊，我跟你说，我每次给他主持这个，他都是有意的。嗯，你看，你再看这两个啊，哎，你瞧。胡歌霍建华，胡歌霍建华，各种 CP 啊、嗯、CP 咱们节目也有相当一部分这个50后的观众解释一下CP 是什么意思。我不知道 CP 什么意思。我这样你成了50后了吗？真的假的？ CP 什么意思？ CP 什么意思？我60后也不懂。我的娘，你最年轻，快点告诉我 CP 什么意思。 SP 我懂，那也要吵一下。不是，在跟你们解释之前，我必须跟你们这两个凹了的这个人啊传播一些更多的你们完全听不懂的东西啊。就是什么民生证券传媒业另类研报，这是证券，我在证券行业拿到的报告。 OK， 哎，哦 CP 值是吧？对，哦 CP 值，粉红当道，宅腐盛行。你看这个民生证券另类研报，这个民生证券近期发布了以粉红当道宅腐盛行为题的新传媒行业研报。研究认为，我们正处于一个颠覆式文娱时代爆发的前夕，宅腐粉红二次元虚拟现实混合现实人工智能将为我们的生活带来新改变，我们正在迎来一个更为包容开放鼓励凸显个性的新时代，娱乐至死娱乐重生暗潮涌动下一大波你不可错过的投资机会正汹涌而来。以下为报告摘要，我跟报告摘要啊。第一，亚文化来临，粉红经济加上宅腐经济成为解读新生代文娱消费的关键词。第一，在势不可挡的消费升级浪潮中，哎，我觉得写得很好。在势不可挡的消费升级浪潮中，以90后00后为代表的新生代正聚集力量，以亚文化的强势姿态向主流文化挑衅，有别于主流文化大一统政的严肃画风，咱俩就是大一统政。然后呢，亚文化以 ACGN LGBT 宅腐萌冷黑挖槽点无节操等无处不在。你能听明白吗？嗯。ACGN 是什么 ？ACGN 是什么？我 CP 值知道，但 ACGN 我猜测 ACGN 指的是对这种男的这种关系的一种意淫，还是同性恋这种关系的某种审美性的意淫吧？我可能有错，我闹不清。LGBT 你知道吧？对，各种性倾向。然后宅你知道吗？宅知道。腐知道。萌知道。冷黑挖槽点无节操啊。然后呢？
预计未来3到10年以内，这些文化概念产品和受众人群将呈爆发性增长态势。二，粉红经济，其主要受众为急需寻求精神偶像以获得价值认同感和仿照对象的青春男女，年龄层限于13到50岁。这还青春男女？也没有限了吧。然后之二就叫什么呢？宅腐经济。这个你注意啊，就是胡歌和霍建华，当今的腐向文化是对文学影视类作品中广泛存在的深厚友情或复杂人际关系情节的大众化娱乐调侃。这个典型案例比如说琅琊榜之类的啊，这个而琅琊榜情节本身就带有耽美色彩，你现在明白了吗？CP 你现在知道怎么回事吗？没有，我感觉说一定是往这方向走，其实走晚了，因为中国大陆哈、啊、整个商业文化的开展走晚了，日本台湾大概20多年吧。你刚说的种种呢，我在80年代在广告公司，就我们那时候看一大堆类似的报告，当时是讲日本跟台北的发展的，对啊，整个你刚说 LGBT 啊，然后服的黑的文化种种，整个市场来嘛。可是重点在于说这个市场的持续能有多久，它当然是多了一个东西哈、啊。可是那个你看这儿有投资那个风险提示啊，这个不是他们对这个特征啊，这是投资人总结的，就是对这一特定人群的典型文娱消费特征进行解读。第一，审美观变迁叫进击的锥子脸。第二，仙侠题材的经久不衰。嗯，推荐个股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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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动漫，什么什么什么动漫，就是什么 IP 推荐了好多股票啊。最后就讲到风险提示：一、宏观经济下滑；二、政策监管加强；三、板块估值较高。这是可能出现风险的，比如说政策监管加强，就是说这种题材的戏剧不给播了。或者你搞得太过分了，咱们有关部门看着你这是在搞什么？监管不了了，因为我刚不是说他不给播就没有什么，是说当你的审美观念改变了，哎，不要忘记，比方说年轻人啊喜欢看这种，他整个对于什么叫美的包容度、接受度不一样，然后那个年轻人会成长啊。就算你不给播这个东西，你其他所谓一般的主流呢，都已经没有办法再像以前一样了。不能再像以前的男人还是那么阳刚啊，不行了，没有汉子的存在了。我们没有汉子，没有君子，甚至也没浪子，因为现在的浪子都要受欢迎的男人都要暖男嘛，对啊，你出豪之中要有温柔等等，都没有了，全部揉在一起了。所以我们的市场越来越窄、哎、我觉得我是没法混了，对吧？但是呢，我现在就觉得这个里边的曲折弯弯绕啊很有意思。我老是看这个，我特别喜欢看他们女的喜欢什么。嗯，你知道，就我就说你主持什么盛典，那主办单位，你比方说吴奇隆和刘诗诗还没结婚的时候，他一定要安排你坐在一起，什么前男友、前女友一定要。现在你看安排就是胡歌和霍建华一定要搞在一起，而现在呢，明星啊也都很配合这个粉丝，对，就是甚至是有意无意的，他也往那边聊吧，半真半假的说，哎，5年之后什么胡歌帮这个不是。霍建华帮胡歌养猫啊，什么5年之后他要是没跟别人呢，我们俩就在一起啊，这些就尖叫是吧，就是，但是你说这个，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在于什么呢，你看啊，他两个男人之间这样这个苟苟且且啊，但是引起了女人呢、啊、那种这个心的酸爽啊，就是那种感觉，但是这些女的又不是同性恋。对，你明白吗？那么他要当腐女的第一个条件就是不是同性恋，就说基本上在日本的定义好像是你不是同性恋的人，然后你又喜欢男男的这样的素材的人才会被叫腐女。那他们，我今天看一些资料，他们说腐女有一个原因是可能第一，他认为我的偶像如此的完美，所以他不可以跟别的女人，这是一种占有欲，所以我宁愿他跟男生在一起，我觉得这样子对。我还是旁观者，我觉得我的人没有被抢走，因为他是跟男生在一起，我跟他之间还是可以有一样的一个情愫在。哦，对，因为你反正不喜欢女人的话，那我就不会，我投射在上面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可以祝福你们这样。他说腐女有个条件是这样，我觉得哎，这听起来蛮有道理的。你比如说，假如说咱们公司开这个年会，假如我跟家辉上了台，我们俩故意的含情脉脉的互相对视一下，哎，你不知道每天我锵锵三人行看你们两个这样子来来回回的时候。
也是一种风景啊。这模样也是风景啊。是啊，哎，才子过招。我是谁是公谁是受？我觉得是才子过招。我觉得是淤泥渣土受那场的风景吧。对，大家习惯从这个角度看呢。我记得我有一次去做讲座哈，就有人发问说：“哎，马博士，我觉得你跟文涛、文道都有激情。”他们很喜欢突然这样问，然后还要逼我选择。假如今天文涛跟文道调性水女，你先救谁？那还用考虑吗？我不告诉你。文道看那模样就像是个往下坠的。没有，那当然是看白天还是晚上。哎，对，我现在就是讲一个啊，我的追根溯源，我觉得这个东西啊，要不说起日本，咱们还是得说说。对日本的感觉可以是复杂的，对吧？一方面呢，他们战争什么不道歉呐、啊，什么很多中国人恨他们，这也是一面。但是另一方面呢，某些东西你真是觉得该不该佩服他，就是说啊，讲古代文化的传承，对吧？人家还留着您中国唐朝的东西，跟新的一样保存的，对吧？那么讲最新的文化，我刚才读到的这些词儿啊，我意外的发现很多研究都指向源头都在日本。哦，对啊，宅女、妇女、二次元呐、啊、这些个东西啊都在日本，而且呢也有研究表明，就是解答我刚才那个问题，为什么一个女孩子她会变成这样呢？欣赏男人和男人的这个 CP 值，我还找到了一个日本的这个漫画，你可以看一看一个女生是怎么样给掰成这样的，你可以看一下。あれは私が中学1年の頃。タマ、親戚のお姉ちゃんから漫画もらったよ。はい、やった。タマは本当に漫画が好きね。あ、何これ、男どうしてこんな、いやあ、これもトラウマになるよ、不潔だよバカ、大人はみんな汚いよ。違う、私はおとなしい文学少女のポジションを守り抜く。先生、いや、助かった。まさか足を滑らすとは。わかったから早く体勢を立てろ。这方面家辉是专家啊。对，我看这个看了几十年了、啊、从年轻就开始看 BL 嘛， Boys Love， 这是男的漫画。你也爱看啊？爱看啊。我们，你得到了什么享受和快感呢？这个等一下告诉你。我先说日本的，日本你说他们从那边开始，因为连日本的、啊、最原始的神话最开始那个神啊，他有一个交配，他的对象也是一个小孩，而且男女或集在一起的小孩，他们整个源头是这样。他们从一开始说日本民族啊，这个下来的已经是一个，他们叫啊，那个叫什么男之良啊，男人的男哈，良，那个良子的良哈，已经是那个双性人，他们整个神话的源头就在这里、嗯、然后你刚说最后你说，哎，我们看那个卡通啊，叫卡动画啊，我们那个年代叫卡通，说看一个女的怎么被掰成这样。我觉得这个问题假如从相反的角度看可能更有意思、嗯、就是说为什么我们一般人不懂得欣赏男男或是女女的爱情跟上床的性欲的部分呢？是什么东西一直以来把我们压抑住绑住了？因为我们焦虑嘛，甚至我们那个年代成长，现在还是啊恐同症嘛，恐惧同性恋，对吧？一讲起这个恶心变态哈、啊，其实是有些东西把我们绑住，而新的科技出来啊，像那个动画还有互联网，很容易的，你不会给人家知道，可以分享到，那把你这方面的审美的敏感度、
改变了，放开了。我觉得，而女的在这个部分比较被容许，所以女的走在前面。很多男的爱看啊，我也爱看啊，你知道吗？可是我们以前看的年代啊，我为什么说科技会改变呢？我们看的年代很惨的，很痛苦的，好像就像买黄书一样嘛。我不晓得你在徐家庄买黄书怎么买。我们要走去台北，我那时候开始看的时候是在台北读书，读大学，光华桥、光华商场卖旧书的地方，跑去几家店，问老板，哎，老板，这样，他说里面里面这样，我们要跑去那个牵起一个一张一块布帘，甚至有个好像做铁007的电影一样，一道长壁啊，我们一推，哦，那个门打开，我们要跑进去看。现在不是嘛？你上网就看到了。你们算什么？我们石家庄，我那个时候是抄黄书，不是买抄，抄啊，抄啊，手抄啊。一天那个时候高中生时髦的，我们那个时候被认为黄色小说，对，有很有名的一个叫《曼娜回忆录》，一个叫《少女之心》。嗯，哎呦，这今天给你啊，一晚上就抄完，因为好多人排队等着呢，就抄啊，这那时候没有影印机是不是？哪儿有啊？我没听说过什么叫影印机，这都手写。哎，要说幼婷，这个日系文化跟台湾也很有渊源，很接近了，很接近了。你们小时候是怎么成长的？我记得我高中就是当然小学、国中你就是念书，因为为了要考高中，因为我们第一个大考是在高中，所以我到了高中以后，我妈就对我比较解放，就是说因为你已经先上了一个不错的学校，以后她就让你觉得比较给你一点信任，所以我开始接触所谓的漫画这种东西，就是高中的时候，所以她那个时候这种东西就已经很多了。在台湾就从来没有，所以对我那年代就是它其实是很开放，也从来不用在小角落找，就是你想要的话，它这种题材就很容易碰到。那你们班里如果是两个男生，帅男生的友谊，会不会让女生在这儿尖叫吗？不是，因为那个什么，我那时候我是女孩子学校，所以我们学校很多是两个女孩子。而且那个时候是很多的伪同性恋，就是说女孩子在那个学校里面，我们到了高二的时候，我们有个叫乐仪队，你知道北一女有个乐仪队，然后全部女生都剪男生头发，然后很英姿飒爽的在那个练操枪啊练刀这样，哇，那个是学妹这样尖叫，就是学姐，然后就对照这样尖叫，真的那有粉丝团，然后这些人都会以为就是你会投射对象，觉得他就是有那种爱慕的对的感情，所以那时候整个北一女，我就在想到那个时期，大家都会一度会有种性别上或者是认同上，到底是喜欢女生男生？那你们的老师是男的吗？哦，北一女的老师只能已婚，而且要老头儿，老头儿，那就他都能去了。对对，马老师太妙，马老师太帅，更受欢迎。真的要就是我们的体育老师都是那种。女生多，然后呢，就算是男老师，而且教官也都已婚，尽量都是这样子，不然女孩子太容易了，所以很麻烦。我有个同学就是在高中的时候，他跟篮球校队就在一起，但是女子篮球校队，那他就是同性恋，可是他现在是嫁给一个男孩子，所以你知道在高中那个时期，我觉得这个漫画啊这种东西，其实会以为是一个风潮。但是呢，我要是再往下追溯啊，我又追溯到了英国，他们就讲啊，就是你看啊，这个东西。本来像那个神探夏洛特，你可以看看一个照片，神探夏洛特就是英国这种所谓叫腐女文化嘛。哎，这个腐啊，据说是自我调侃的这么一个意思。是。那么，哎，你看，就是说，但是为什么这东西在英国呀不成其为一个什么话题？就比如说，英国女的不会说我是这个腐女，会迷恋这个。后来我看这篇文章讲啊，就是说，这种一方面呢，这个男色鉴赏。是现在实际世界性的潮流，就是你是不是反映女人现在也慢慢自主意识抬头了，是吧？那但是呢，你比如在英国呢，它早已不是一个问题。这个英国女王都签了那个同婚法案了，就是说在那儿啊，是等于没有什么压抑的这个层面了，就是说，哎，那大家说这个都是很正常的。所以我就一向的理论呢，就是说，很多时候你说压抑，哎。压抑好像是不好的，但是呢，你从客观效果上看，很多美感和快感也是因为压抑压出来的。所以他们就讲啊，就是说，这个到了日本，你看日本这样一个自我压抑的国度啊，就是说这个宅女啊，宅在家中的这个女孩子，她日本人的研究是什么？对这种现象，日本心理学的研究是什么？就是宅女她不是同性恋，但是她把自己的性幻想呢，就是。投射在了男的，两个美男之间的这种 CP 的美感上，是性幻想还是对感情的幻想？
也就是说你在这两件事有区别吗？对我没什么区别，对你没有区别，对我一样一回事。不是，因为你在爱情当中，例如说你从小被压抑，不准谈恋爱，或者是老师告诉你说你跟男生牵手不好，那女生就会觉得哦，这个感情这方面对我来说就是充满着各式各样的批评啊，或者是不干净。所以我在漫画当中如果看男，我就觉得我没有罪恶感，就是这个爱情的美好在这里呈现。对，看男是有一个距离了，对，那个减掉他的罪恶感、焦虑感。可是我们不能建立在一个前提，不管是腐女、童女什么女哈，你喜欢一个东西，不表示你不喜欢其他东西。哦，对。就是说我以前我讨论过嘛，我们说 X Y 男女啊，什么基因啊、因子哈、啊，那个什么，其实是那个年代的科学的想象建构而已。他抓出两个东西啊 ，X X X Y 这样的性别分开 ，OK。其实假如现在重新去找这些东西，可能里面完全是一个连续体，可能是 XYXXYXXY， 其实里面包含很多东西，可是因为种种理由，包括了马克思所说的整个社会啦、基本主义的发展啦、单一性啦等等，这把它又建立为 OK 男女一夫一妻这样子哈，所以这个我们不能建立在那种假设啊，腐女爱看这个表示她不要其他，对对对，是啊，女人很贪心的，腐女也是那个干嘛海纳百川的，对啊，跟我们一样，对对对，咱们现在看看他们这一穿，鸭穿，京都有个鸭穿，来看看。是谁说的动情相知一心才相惜，现在已经什么时代，不是中世纪，腹黑绝对无敌，短袖也有力，什么都是浮云，但美是第一，但美是第一，听说王子爱上王子千万别稀奇，少见多怪呀，女主女配都是炮灰，怪山一边去，通通看到一边去，浪漫才是王道，必要是真理，就算好漫无情也要在一起，一公公眼下有功夫，黑总公公的无聊女，高手点燃若手小白总手腕手脚，刚才这个歌里边说到一个关键的词儿，这个家辉又是专业了，耽美。对，就是过去我们不知道这个词，现在就发现。你看我最近一直在这个看《琅琊榜》，因为上次我们看了两集就做一集，他们好多人骂我们说我没资格，所以呢，我现在就看啊，就看到一半，我已经准备跟他们道歉了，但是我还是要看完，看完再说啊。但是我就是说啊，这个我在这个《琅琊榜》里现在看出来点啊，它有点耽美的色彩。这也就是说，为什么我们一开头看啊，看两集觉得没什么大意思，就我们这岁数的，会因为一开始没看明白这个里边的一些味道，你知道吗？就会觉得，你看那天就说它是一种偶像剧，它是一种正剧拍法的偶像剧。现在我觉得偶像剧这个概念不准确，准确的在于啊，它这个里边有这么一种耽美的味道。耽美呢，就是说原本是日本的一些腐女作家，听说有一个人叫什么森茉莉，森茉莉写的。他这个里边啊，你看耽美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唯美、浪漫。但是呢，他这个里边有个东西，就是他通常认为男的这种关系才是最耽美的，是不是有这么一种逻辑？没有，他那个耽美，它是跟整个日本文化，我们都知道日本文化的核心价值之一啊，是什么？物哀嘛，物之哀啊，物件的哀伤嘛。对，看到樱花不是最美，是落下来之后人的死亡，什么耽美其实也是啊。耽美每一次的耽美的其实不是新的东西啊，一直以来日本近代文学很多，三岛由纪夫就写过很多相关的文章，太宰治哈、无赖派哈、无赖哈，那些写很多了，就是可是他不仅是耽，就是沉溺哈、很爱啊，执迷于美，不只是他沉溺于美的失去没有哦，物哀啊，物哀啊，这还是物哀的概念，他觉得说哎呀，今天我看见你的美，然后想到说明天你就不美了，我怎么样保留你的美呢？里面很多一般所谓的变态的做法的，比方说我要把你吃掉，
吃进我的肚子，我就永远拥有你了，把你杀掉让你不会死去，或者我跟你一块死去。所以他们讲这个胡歌霍建华就叫叫是福不是祸，是祸躲不过这一物哀呀、啊，觉得男男在一块秀恩爱，嗯，很快就消失了，是不是？反正就一个风潮呗。你知道，就是这个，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在古代，你比如在古希腊哈，嗯，的确，爱情这个词的这个原意啊，是指的男男，真的不是男女。对，他这个词的 love 这个词，我看过这个词根呢，就是古希腊的时候叫是拉丁文呢还是什么文呢？就那个时候啊。它更多指的就是因为在遥远的古代啊，男女之间的感情啊曾经是不被允许的，不是不被允许，就是看得没那么高、嗯、但是往往啊男男之间的爱就这是个父权的一个想法到现在。那你说今天算怎么回事呢？就大家不知道这是父权的延伸，但如果你这样讲的这个历史，今天就是女权的高涨了，就回头想要看这样不是很多女权女性主义者不